嗨，大家好，我们是 3D 猎良品，我是苏老师。今天要来教大家怎么样把我们平常手绘的稿子，然后把它转成电子档。那电子档的方式有很多种啦，像我一般我们用这个照相的方式，那它就是一个电子档。好，那它是属于点阵的，点阵式的。那它在做缩放的时候很容易失真。好，并且如果我们今天要拿来做镭射切割或者是这个 3D 猎鹰的时候，点阵的可能运用上就没有向量图档来的好用，所以我们今天会来教，就是说怎么样去把它变成电子档之外呢，我们还要透过我们后面这个软体，就是 Inkscape， 然后来转换成向量的图档，那方便我们之后如果我们要进行数位加工，例如像是镭射切割，刚刚讲的 3D 列印，都可以方便我们来使用。那向量档的好处还有一个就是说它放大的时候是不失真的，不失真的，所以你也可以用割纸机啊，或者是用在一些海报的设计上，其实是蛮好运用的。好，那我这边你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画了一个这个草图哦，给大家看一下哦，看到吗？草图哦，这草图是我先用铅笔稿打稿的啦，就是说你随便一支铅笔稿打，算简单的打稿。打稿完之后哈，它会有一些像这样啊，就是重复性的这些图文。图文，那这样的话其实在做扫描的时候它效果不会是很好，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它加深，然后确认我们的这个线条，它才能够在扫描的时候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取样，得到一个比较漂亮比较完整的一个向量的图档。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使用一支比较粗的这个你要用奇异笔还是麦克笔都可以，那我这边用的是这个奇异笔。好，那把我们的这个线条稿就是把它做一个加深的动作，把它叫加深动作。那当然我们记得那个前面垫一张这个纸板或者是垫板都可以，看你什么东西就可以使用，因为这样子花很容易透过去的，到时候你的桌子就会长掉。好，那我们来简单的来画一下，赶快的把它画一下。那在画的时候要注意就是不要有这个断线的状态，尽量它都是连续的，一笔最后到底是最好的。那这个我是要拿来做这个镭射切割的这个使用的就是我会割一个形状出来。当然有时候如果你画错的话，你可以在这个影像处理软体去把一些画错的地方把它涂掉，再丢到 Inkscape 里面去会比较漂亮一点。那当然你尽量能够在手绘的时候把它画好就好了。好，那这样的一个雏形就好了。那因为我要做那个镭射切割的，把它刻在亚克力上，让它有一些立体感，所以我们这边就帮它做一些立体感的一些营造，例如像是帮它加一些这个纹理的一些线条，那这纹理的线条要符合它的这个立体感去做增加，好像是耳朵是凹进去的嘛，所以我们就一层一层的把它画起来。那这边也是一样，好，然后脸的部分我们就帮它从中间对切一个下来，然后到这里 OK， 然后帮他加这个一些纹理让他看起来会有比较立体感一点。接起来。好，他有一个这样子的纹理，他看起来就会比较好像一圈一圈肥肥的看起来就比较好看一点。
然后像这边的话，看你啦，就是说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不一定每一次都是这个纹路哦。现在像那个很流行的缠绕画，它最起就是有一些规律跟律动，跟连续复制的概念呢，去把它做画出来也可以。好，然后这边如果你想要帮它。当然，上面你还可以再多画一些造型，然后就看你的这个喜好。那我们今天这个比较简单，就画到这边就好了、哦。再来就是把这个我们刚刚留下的一些铅笔线、哦、把它擦掉，把它擦掉。OK， 好，这边有些铅笔线，把它擦掉，让它不要有太多的不需要的一些线条去干扰它的扫描、哦、跟转换的过程。像这样，怎么得到一个像这样子的一个铅笔啊？这样子的一个稿，好，大概像这样，大概就像这样子，我们就得到了一个用这个起笔哦勾勒出来的一个很清楚、锐利、对比很强的一个线条出来。好，那接着的话呢，其实你就看看你要用什么了。如果你有扫描机，当然是最好的；如果没有扫描机的话，一般我们使用相机也是可以的。好，那我们这边就使用我们的。这个相机就可以了，然后把它拍一张照。那拍的时候呢，尽量就是你要避开你的影子哦，所以我把它拿稍微前面一点点啊，前面一点点。好，然后完成后我就直接的，把我的。记忆卡拿出来，把它放到我的电脑的读卡机里面。在这里。好，那接着这个就已经功成身退了啊、哦，大概就可以把它收起来啊，收起来，这个做一个纪念。好，然后接着我们来找到我们的图片哦。嗯，这张哈，这张。然后把它这张啊、哦，把它丢进来啊、哦，丢进来。那丢进来的话，你可以看到这边就叫你选择，所以这边基本上可以不管它了啊、哦。不管你要内砍的，或者是从档案载入，或者是用这个文件的要不要平滑，这些我觉得都不影响啊，大家确定就好了。好，那确认完之后呢，我们把它移一下啊、哦。在缩放的时候，你记得你的这个 Ctrl 按着、哦、它才不会变形跑掉，它不会变形跑掉，把它记得。好，好了之后，我们因为用不到那么多范围啦，所以我们这边用这个矩形工具哦，我们画一个会用到的范围给它。好，那这样就画好了。画好之后，我们把这两张选起来，接着我们到物件这里哦，这里有一个裁切，好，那我们使用设定，它就留下我们这个已经裁切好的部分，就是我们要的范围。接着我们来，可是这个还没做好，因为它的裁切有点怪怪的。看好，然后这边的话，如果我们使用等一下要用的这个点阵描图的功能，那它会像这样子。哇，它其实只是把我们不要的地方先隐藏起来，它还不是一个正确要的一个造型哦，或者是一个范围，所以我们必须还透过一个指令哦。来，我们你看哦，它如果做完了，它就像这样子，它就把一些部分都。又把它转换出来了，那这个是我们不要的一个结果，所以我们把它先删掉哈。这要做什么呢？等一下哦，我们这边还要再调整一下。我这边发现一点点，好像有耳朵被裁掉了，我这边先解除一下下啊。我重新对这个，我再大一点点。好，好了之后，我们把它做一个裁切的动作，裁切的动作。好，设定。好，
做完这个裁切之后呢，实际上我们在它的这个编辑这里哈，有一个功能叫做建立点阵图副本哈。就在建立这个点阵图副本之后呢，它才会是一个完整的一个我们裁切过的图形哦。那它就不是用现在用隐藏的方式，然后造成说它在转换向量图档的时候，它又会被显示出来。所以我们点下去。好，那这个时候它又会多一张出来哈，你看到，哦，它有两张，那这两张就是不一样的哈，这张是原本旧的哦，旧的话它是用隐藏的方式把不要的地方给裁切掉，这一张哦，这一张我们做过这个的，建立点阵图副本这个方式的话呢，哦，它就是把它真正的地方都不要的地方都裁切掉，只留下我们要的地方，我们来看一下，那这个就可以丢掉了。好，那我们对这张图呢，我们做这个哈路径的这个转换，把它转换成向量，因为它现在还是属于点阵图形。好，我们这边所谓的描绘点阵图，我们就可以看到有没有这里啊，这里它就有这样的一个图形预览就出现了，哦。那现在它是黑白嘛，其实这白色是我们要的线条，所以我们这边有一个影像反转啊，把它勾勾拿掉，就可以把它转换了，哦，看到没有？那这边其实有很多模式啦齁，那我这边的话，因为我们颜色很单纯，我们只有黑线跟白线，所以我们这边使用的是这个颜色量化的方式齁，那可以去调整齁，一般的话因为两色我们应该都用两个就好，所以你有三色要做，对，那其实其他的你也可以试试看齁，它有一些不同的一些效果。那目前我测试完就是比较符合我们现在这一个需求的，就是属于这个齁颜色量化，那这边也有一些其他的啦，像是，哦，它这个也是有的哦，灰色啦，或者是颜色啦，都可以。那这边我觉得我还是用这个哈，哦，颜色量化的方式来做转换。那好了之后，我们按 OK。那这边有一个叫做移除背景，跟大家特别讲一下啊，就是说你要把这个勾勾拿掉，好，哦，勾打勾，啊打勾哈，预设值如果是拿掉的话，把它打勾起来。好，哦，如果你不打勾的话，它的背景白色，哦，它就会出现两个颜色，一个黑色，一个白色。那之后我们还要把它白色的部分，因为白色不是我们不要的嘛，把它清除掉。对，就是要多花一个指令的时间去弄这些东西。那有时候这些白色它就分布在这些黑色的这个网格之间，你要清除的话也蛮花时间的。所以这个背景，哦，把它移除背景的这个地方呢，把它打勾，打勾之后呢，白色就会自动帮你清除了，会留下黑色的线条的部分。好，那我们要确定。OK， 看。它就会生成一个新的黑色的在我们这个哦点阵图上，把它拉出来看一下，没有 ？OK， 而且白色是去除掉的。好了之后，我们就把这个就可以关掉了，哦。那这张原本的这个点阵图，我们也可以把它删掉了。好，那这个就是我们数位化后的一个向量的一个熊的造型。那它这个我们就可以拿来做到很多的一些软体上的应用，例如像是雷射切割，像我今天就去切了一块这个哈。哦当然，就这只熊的雷射切割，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看它的黑色的部分，你看，我看它的就是表现的特别好。它这就是用雷射切割，然后切出来，用我们这个转成向量的这个档案切割出来的一个造型。那这个亚克力板可以拿来做什么呢？这个其实就是搭配我们现在很流行的，就是夜光折射的这个亚克力灯饰，哦，你可以拿来当小夜灯，或是可以拿来当指示牌等等的，哦。那这个形状你可以看到，哦，这是完全就是我们画出来的这个形状，是完全是一模一样的。那可是，现在因为灯光有这边灯光的关系，所以它不是很明显看得出它的效果。那没关系，我现在就去把灯关掉。好，那现在我们都把灯都关掉了，我们来看看。这个亚克力的这个灯，现在在晚上，哦，在这个比较暗的环境里呈现的一个效果，你看，哦，这效果就特别的这个漂亮，哦，然后你可以拿来放在你的床头啦，或者是放在家里客厅的摆饰啊，等你灯都关掉睡觉的时候，那这个你看它这个亮的效果，它不会很刺眼，它的一些光都是透过这个亚克力的这个折射，就是它光下面其实是有这个 LED 灯的，哦，那它光会从这个 LED 灯呢打上来，哦，那如果你是没有切割过的地方，它就是光就是顺着，哦，它会往这个边缘，哦，就是
射出去了。那如果你今天有雕刻过的地方呢，光打到这些雕刻过的地方，它就会产生折射哦。那这些折射在我们视觉上看到，它就会在这个黑夜中变成一条一条的这样子一个光肌哦，光雕出来哦，然后会特别的亮哦，特别的漂亮，特别的美丽。好，那这边就跟大家分享这样子的一个设计。那之后我们也会开像这样的课程，那我们会在课堂上提供镭射切割机，提供这个底座的一个设计，然后压克力。那最重要的当然就是怎么样去好好的画一个形状出来。那我们这个绘图的方式，我们可以运用很多的方式，例如说你用蒙太奇的绘画技巧，或者是说用现在很流行的缠绕的绘画技巧，都能够去画出那样子非常美的一个图形。那这些东西我们就在课堂上中午会再跟大家讨论。那今天时间关系，我们今天就到这边，谢谢大家，拜拜。